完手机壳之后，很久没有体现我的艺术才华了，所以今天我买了两个最近很火的流体熊，给上铺比一比谁更有艺术细胞。我肯定比你厉害呀，三年绘画不是白学的。切，输了的人被拔200根头发，你等着变成秃子吧。我决定做一个明媚中带着一丝丝腹黑又有一点点甜美的，听起来就不咋样。那我们等着瞧。流下去的感觉好解压呀。好好看哦，这个做美甲的话一定也很好看吧。这个颜色真的好治愈呀，缝隙处就用勺子或者是牙签填补一下，或者提起脚反向再倒一次，嘿嘿，漂亮。鼻子上一点点小色差，点一点点黑色，嘿嘿。OK， 完成，它是集美丽、腹黑、华贵为一体的贵贵熊。我的抽象派暴力熊收为一个倒数计，让大家选吧。喜欢我的扣一，喜欢小娟的评论不喜欢。